内行故事低调说，今天介绍一部女孩发现脚趾长在一起，用剪刀剪开也没用，最终变身美人鱼的电影《我心蔚蓝》。话说宝儿姐还是一个小萝莉的时候，就喜欢大海。她经常一个人呆呆地看着大海出神，仿佛大海才是自己最终的归宿一般。转眼间，小萝莉长成了妙龄少女。这天，她跟着妈妈搬来了一个陌生的城市，在这里她谁都不认识，学校里也没有一个朋友，孤独让宝儿姐十分的焦虑。回到家就对着母亲发脾气，甚至一怒之下还把母亲推倒在地。更加令宝儿姐焦虑的是，自己的身体好像也出了问题。她发现自己最近对生肉特别感兴趣，尤其是鱼类。终于在某天放学后，她忍不住抓出来一条观赏鱼，塞进嘴中吃了下去。吃完了鱼的宝儿姐心里接受不了自己喜欢吃生鱼的事实，又跑到卫生间把鱼给吐了出来。为了融入学校和其他女生的圈子，宝儿姐只好跟着混混同学太妹混去超市里偷东西。偷完东西后，他们疯狂逃散，来到一个天桥上喝酒庆祝。宝儿姐总算有了朋友，但是宝儿姐的身体的变化并没有停止。某天洗完澡，宝儿姐惊恐地发现自己的脚趾长在了一起，她用尽全力也掰不开。正处于青春期的宝儿姐不想让妈妈知道自己身体的变化，她偷偷来到医院看医生，但是医生也没发现什么异常。医生告诉宝儿姐，她的指头看上去只是普通的病指，要想确诊需要多找几个专家会诊。说完医生就走出去打电话，但是宝儿姐不想让大家知道自己身体的变化，于是趁着医生打电话，她自己又偷偷跑了出来。在奔跑中，她因为心中慌乱摔倒在地，倒在地上后，她捂着受伤的腿崩溃地大哭起来。为什么自己总是跟别人不一样？为什么总是让他背负这些怪异的变化？在发泄了一通后，宝儿姐自己来到超市里买了剪刀和纱布，准备自己动手解决隐患，这样谁都不会知道她曾经有病指的问题。身上的诡异变化让宝儿姐怀疑自己的身份，她翻看了自己家的相册，可是从来没有母亲分娩或者母亲怀孕时的照片。她开始怀疑自己是否是母亲亲生的。当她向母亲询问自己的身世时，母亲的回答也是遮遮掩掩。宝儿姐更加确定了自己的猜测，也更加焦虑起来。随后她忍痛自己剪开了病指，并且用纱布包扎好，然后又开始跟学校的小胎妹们鬼混起来。宝儿姐浓妆艳抹，借着酒精麻醉自己，可是她身体的变化依旧没有停止。此时她的大腿上已经开始长满青斑，不想被同学发现自己身上的变化，宝儿姐决定提前回家。她想着睡一觉自己或许会好一点，可是一觉醒来，她发现自己腿上的青斑不但没有消失，反而开始蜕皮。为了不被母亲发现，她将蜕下来的皮塞进了床缝中，就背上书包去上学了。恰好这节课老师教解剖鱼，别的同学都在学习的时候，宝儿姐则在拼命地忍着吃鱼的冲动。终于等到同学们都走掉了，宝儿姐来到实验台前，三两口就把解剖完的鱼给吞下了肚子。但是吃完以后，宝儿姐又懊恼地将桌子上的东西推倒，她憎恨自己吃生鱼的毛病，但又无可奈何。面对叛逆期的宝儿姐，母亲也没有什么好办法，她最终选择了出差，让宝儿姐拥有独立的空间。可是就在母亲走后，宝儿姐又忍不住吃掉了鱼缸里的鱼。晚上她化好妆出来找太妹散心，结果看到太妹穿着一身泳装跟人家在水里玩，这样因为腿部变异不敢暴露身体的宝儿姐十分沮丧。突然间，太妹被一个旋流冲到了深水处，宝儿姐想都没想就跳进水中，潜水三四米救回了太妹。但是到卫生间洗漱的时候，又绝望地发现自己的两肋竟然长出了鳃，而此时的宝儿姐的腿已经完全变黑了，还长出了鳞片。虽然宝儿姐每天都在拔出鳞片，可是依旧毫无作用。宝儿姐对自己的生活彻底绝望了，眼神中都透露出悲伤和麻木，自暴自弃之下，还差点被几个男生占了便宜。幸亏太妹及时出现，才救了宝儿姐。但是宝儿姐并没有感谢太妹，而是伤心地跑回家中试图割腕。因为失血过多，宝儿姐晕了过去。等到她再次醒来，她惊恐地发现自己的双腿彻底变成了一条蓝色的鱼尾。宝儿姐痛苦地在地上挣扎，仿佛在控诉上天对自己的不公。在哭累了后，她挣扎着爬进浴缸，打开了水龙头开关。在水中，宝儿姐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放松，于是她就这样任凭水溢出来，注满了屋子。她则躺在满是水的客厅中，给太妹打了一个电话。等太妹赶到时，她也被宝儿姐的样子吓到了。但是宝儿姐毕竟救过自己的命，无论如何也要帮宝儿姐一次。于是她找来一辆汽车，载着宝儿姐来到了海边。宝儿姐给自己的妈妈打了最后一个电话，她为自己经常发脾气对母亲道歉。打完电话，宝儿姐跟太妹拥抱在了一起。做完最后的告别，宝儿姐爬向了大海，在蔚蓝的大海中自由的遨游，也许这才是她的家园。自此，全剧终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对于青春期的男孩女孩来说，身体的变化虽然从未有过，但是却是必然现象，大家要坦然接受，多跟朋友父母交流，真正成长为一个成年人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，喜欢我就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